这是我刚才吃到小，我吓死了。好喝。哪里上会喝哦？赶快吃，赶快消化，一定要来吃吃武汉的美食。是抖音生活服务带来的西汉美食，今天尝到的是武汉的非常经典的好吃的。这小龙虾为什么这么大啊？湖北的全家它是盛产龙虾，然后武汉这边的小龙虾个个都很大。我跟你讲，它有大有小，你看哦，这是一般我会吃到的小龙虾，这是我刚才吃到小，我吓死了。我没有看过这么大的，你说它还会再大是不是？我天哪！哦，很厉害，太厉害了。哎，那这个是什么？但它也是麻酱啊，看着也像麻酱哎，就是麻酱味道。这个跟热干面比，我会选这个。所以你点外卖热干面吃吗？是啊，我觉得这比较好吃，因为这个跟台湾的麻酱面很像。啊，二选一，你推荐这个？最能够代表武汉的这个美食的话，应该是这个面或者说这个汤，是不是？这个汤是那个武汉十大美食。好喝。不错。哎呦，武昌吗？是我调货啊。这是牛肉嘛？我没有想到，哇，它这里面还有豆干呢！天哪！哇哦！你就很挑时间，因为我刚好正要吃饭，在这边推荐大家来武汉，一定要来吃吃武汉的美食，叫楚菜。我自己个人比较推荐的就是这个凉面，我个人感觉这个凉面加的麻酱好像比热干面加的多一点，对我会更喜欢这个，一定要来尝这个武汉的叫做藕汤，然后它的藕呢跟一般地方吃起来口感不太一样，我觉得是天然的地理环境带来的，它藕生长的就比较优秀吧，我觉得是。我没有想过要来武汉吃小龙虾，季节到了，听说非常的肥，我今天吃了，我觉得特别好。我今天工作结束之后会再吃，今天也谢谢大家帮我准备这么好的这个算是加油餐吧。那谢谢抖音，谢谢。